生一种结果，所以讲树啊伫7月，假死的树啊伫9月。我们讲，如果假生就是，水果已经算大粒啊，但是还未熟。咱若讲山野这个，山野7月大粒啊，8月第2啊，9月2、6月，是不是序就是秋收入库？大粒啊嘛，第2啊嘛，山野2啊、6月嘛，这是土。所以落落来了，落落来了是毋是到海？引木长生在海，落落来了，烂去。迄鱼若是土海，佫出伫个有意长生在海。所以讲，甲乙东方木啊，安尼请问，敢若有甲寅跟乙卯尔嘛？啊，其他呢？甲午、乙未、甲申、乙酉、甲子、乙丑，分别来开始。当然，我想你讲，会切入的角度不同，因为本来心理学的是在理论自然的现象，你这样的东西会在哪一个季节出现什么样的状况？那以甲午的引经讲，劈柴伊是对的，甲寅呢带冠是对的，以春天不遇嘛。对不对？所以甲午年的第2个字如果有劈柴一个字，大原则上不错。对了，你叫花开富贵。比如说，继往开来的继也是劈柴一嘛。我继往开来，继要下。继是一个继，对象的对。逆是反对啊，不是劈柴一吗？对象的对。对啊，啊，里面有4个逆啊，4个凹啊。哎，对，4个凹。这个关键小这个是调卡修正啊。这个是劈柴一，但是调卡修正，调卡修正啊。笨这是4支卡，人咧较早绑笛啊无？绑笛啊，笛啊是毋是4支卡绑绑个啊？一支枪刀枪过啊，扛咧行。这个跟这个是一样的。其实这个不能解释做翘脚哦。哦，你有深交经济学，我只教你按照2拿，这个不是翘脚，这个要连续。延续了，延续。要安看延续，这就是做特别来讲，用这种字的啦，好一直刷，歹嘛一直刷，双咧用啊做设计。因为这个写的造字哦，咱讲左顾右翼嘛，对，诚实啊。诚实里面的人，诚实，哎，那处一点一点一点念，一点点一点点的念，变成一个诚实，变成一个乡镇，乡啊，终于造出这是一个连续的，讲这个处，讲像咱咧厝咧规栋咧一点念落，所以这个是一个连续的字，一点点。诚实里面。源源不绝住着良民，叫乡。啊，从这种延续的字，它会把你的第2个字，或者说这样的量一直延续。如果这个都是错的，那就错的继续。啊，你若错的对的叫错对继续了。啊，当然若是用对的，那当然不错了。歹势啦，伊就先继续甲我讲我地址。这是得死跟不得死，正冲。
冲叫对立，午的正冲就是这是马啊，这是老鼠。这里急的，这里急呢。那正冲，咱今嘛来看正冲是败。如果说这是正冲，咱卖看这啦，但我来解释这个。我现在一两位，你讲我这样子。弄它，这样子，正冲。啊，你也看这个啦，里面呢，来解释。基本上不是个性嘛。正冲，我讲正冲是对立，是渴望。我是毋做做？你即摆做做？你爱啉烧水，来啉冰水。伊若会较高啦。啊，那对吧？所以叫渴望。水火毕竟冲，所以那金的有问题，就是渴望，所以这里操作的问题。所以讲，如果咱若论六亲，扛兄弟，就是讲不要同在一个屋檐下，兄弟感情会很好。你若讲兄弟结婚拢住啊要住哩，赶快来讲，那摩擦就很大。对啦，这边也看他的语言区。社交能力甲伊讲话，啊，你感觉子午冲讲话安怎？安怎来？要注意看，冲跟行客在语言区的人讲话拢同样。因为对立的关系，所以让思考逻辑跟人家不一样，所以讲话是一样的。他当然讲的机车偏跟你完全不是的，但是他在讲话就很多。但是第二个字看情观，夫妻感情会很好。这边才是看老婆，阴边看老婆，阳边看兄弟，看社交能力，看对外的。那当然，这整个字也看情。那当然有看手足之情，看夫妻之情，他基本上看情。当他看情的时候，这个字是梦。那梦中记，跟国中实际差一位。家是家将是第二个、第三，第二个、第三、第四个，国中属鸡，国是老大嘛，所以用这个国给他以人的角度喜欢当老大。问题梦不是老大，这是大某生叫国中属鸡，这细仔生叫梦中鸡。那本身梦也是第二，所以梦只是第二，同时它是第一。所以讲一般来讲，就安尼，我讲，你只要做老二哲学，你就可以。我讲到这时候讲到这个，因为这个人我以前捌甲讲，不讲谁。知影，真明白。
中间是重，重是第二个，就别让出头，很出头很单纯。你大概拢基本上是重。请问一下，既然是第二个字，它的用物是第二顺用的话，它为什么会造成它出头的现象？为什么会造成它出头的现象？我咧讲，你的本命，咱像咧讲你，咱现在讲命题啊，或者讲命排顺对啦。我的命内底排名是第二、第三。如果说你硬要出头来第一，是挑责任，担责任嘛。啊，你担责任是毋是辛苦？我来做第一个，我快乐就好啊。伫人的角度就是我快乐就好。啊，你若偏要出头的代志，就像讲你是宰相，你即马越权做皇帝，你已经一人之下万人之上啊，但是你还阁要越权来讲你的代志。如果第二个字用道德的德就不好啦，因为它有一个心字。第几个字？第二个字啊。好。请你解释。有心啊。求法不承认。对啊。我常咧讲吼，看到伊，请你先看伊。慢听，先看。基本上这个德是不是标准高标准？道德不对。足侪人把这个贴人，对不对？哦，对，两个人哦。足侪人来贴人，跟你查话吗？他不是。这个刺，这个处。这是赤字部首，赤字部首叫会修正。一个有理想、有规范的人，他的心是会修正，所以他用修正的名字，他绝对不是用人。你要用人，人心不轨，我为什么要用赤字部首？不断的修正自己，所以修才是人。为什么叫修？有人来甲你带，这个才是两个人。这个也是调整。有人带着你，这是在边下，这里马上解释做那个夫字部首。对，卡，这是修正啊，不断的修正。这个本来就是修正的名字。咱有足侪以斜视45度为拢是修正的名字的，斜视45度的。所以他用了第二个字还可以用。好，那我们又回来讲细猜好了。你基本上跟我细猜，这个位置看什么？啊，第二个字呢？阴阴两边，一不一样。这边看老婆嘛，这边看老公嘛，这边看兄弟嘛，兄弟的女人。嫂嫂啊什么的。对，过来，看下底呢。这边看你的思维。一般来讲哦，像这个位置破的人，何解上没有自我，没有自我呀，这上的想法。言完，言承相向，对吧？没有自我嘛。我是演员，我演谁就是谁嘛，所以不需要有自我。你有自我足强的啦，自我的位置要3合的这样。你讲啥，我就是安尼，你免甲我讲。
所以讲，我为什么咧讲用金是阴阳同体之词的？金它本来就是固态的、不变的，不敢看阳看阴或看不阴不阳。我讲的纯是你拢会甲我笑，所以叫又臭又硬。无大家伊无也是伊本身的行为想法是安尼，没有代表错误，没有代表错误。我讲的就是安尼，你这个是破的，破的。你的内心思维是破的，所以我可以扮演别人，也可以扮演自己。啊，这个有关于讲连讲你要用伊互人，而且我想你讲，咱要甲改名，你也讲你要改目的是啥？你想要做啥？伊若讲我要来做演员，安尼尔对，对对。伊若是要做要做设计师啊啥，别人就唔对的，会用看咧行。设计师就是要有家己的观念，我就是免咧画。咱头家讲啊，你遐画哪，咱拢可以做得好啊。我教你做，做袂出好的成品出来。所以他跟兄弟的太太都不合。袂当安尼讲。想要迁就，应该是兄弟的迁就。不得时，这是不得时。对呀。咱若讲，这是不管是嫂嫂还是弟媳啊，这个本来你就可以不得时的，那不是。对你来讲，这是外人。当然，咱一家人来，对你来讲，这是外人。不得时的意思就是讲，虽然做虽然的啦，袂有啥物交叉，并袂有啥物摩擦啦。伊这足简单的，我唔食就去炒唔食。主要你的第三个是破，你的第三个字是破的，叫行为不对。第三个字是成功的成。成功的成是对的嘛？那就对属马的那个对。对，这个叫行为的结果论。是不是？我的行为结果是对的，这边的调整修饰，结果是对的。这个过程啊，结果，这个的本身是无破的，是你两细猜这个有破。对马来讲，这个是等于脚步调整。所以你们看了，吼，心肉不得势，吼，这个不好。这个是网子的网，吼，网不好，不要帮他，这个不好，我啥来方便听，我讲先知影伊卖啥。那如果是找到这个字，它是记不细猜的。基本上上下的文字搭是对的，你的一点10分啊，你只是在加减而已。无是全是我没有十全十美的字哦。你问人讲，迄个字，你去看拢三合有无？其实没有十全十美的字，就算破它都是好的。你的字用到无全破是唔对的。字一定要有破，没有，伊若用到中低的，迄个是植物人。这个茶来伸手换了装好，一红也要大嘛，拢人有3去4人，无法无乐食到倒。所以讲，大姓三合，名一名二是三合三味，一个比一个就不一样。那个叫已经满位了，满水位你就不会有成长。啊，所以讲。人往高处爬，水往低处流。咱这引迷一定要有落差，要有位能差，别当无位能差哦。马。马属火，
基本上哦，咱咧讲论五行内底，马属火，水克火，有水的字不能用。水火冲嘛，这个子午正冲嘛。我主要先讲水当元，就是讲马属火，水当元。生意吧上好嘛，咱的传统观念，生意木生火，生意吧上好。生哦，这个甲上辛金，这比旺，哎也不错。会生火泄，这是泄出，生出了，这是克出。所以讲，一般坊间的吹拢讲，午马忌水，所有水字部首，包括有水的字都不能用。比如说止水，或者暗藏水，或者直接看到水，不尽然，不尽然。我讲诶，如果你讲子午冲，你只要用在第二个字，那口还就不错。冲的文字啊，尽量不要用在第三个字，尽量不要。当然你要用，也有法。冲，我念的是什么？子午啊，水火正冲嘛。我这第三个字不好。第三个字是行为啊，行为用冲的文字，较古摸啊。一般来讲，较父母较讨厌，我无人袂当讲袂使。甚至用冲的文字，如果说你是冲人的过程来讲，用冲的会有过度干涉。啊，克出的文字呢，我克者为财。对吗？我克者为财，所以讲午马用金的话，如果说他是生意的，是用克出用行李啦，哦，你若唔行李啦，克出诶，第三个字，比如说用这样，咱咧讲唔行李啦。脾气好歹，就像我一两钟直接断，可以把它杀掉。你克出了。第三个字的音边看脾气，这边看脾气。脾气克出，脾气好歹。如果说咱把这个放伫阳边，阳跟水，大。如果阳边这边是看工作，这边看脾气嘛。如果看钱财，看钱财，哦，开钱，开钱作少，不把钱当钱看。那哪家呢？这边是看工作。如果看工作的话，原则上大原则上是对的。看脾气、看钱财是唔对的，为什么？这个要求很高，对工作的要求很高。所以讲，
虽然我们讲克出是不好的，但是你还是要看你放的位置是什么。如果这支若放伫咧第二支查甫来讲，是去大男人，因为这是老婆嘛，老公直接克老婆，真正的克啊，火克金。所以讲，这要是看七情受克大男人。我顶日是讲过，那翁来问，伊要讲，你某靠什么的讲啥就啥。啊，若某来问呢，哦，你某翁迄个大男人，所以讲爱看人讲人。生出的文字哦，生出是付出的了，付出的，他给过。另外呢，如果若是祖人，就较到三姑六婆，较妈妈型。付出会较主动。你若讲以女人的感情用付出的文字。也主动去追求，而且女追男得成杀。啊，你若是查甫用付出的文字呢，要会甜言蜜语。第三字用付出的文字呢，就爱者爱他己，迄个你囥的所在无共款。比旺的文字哦，尤其是火跟火比旺，那讲水水比旺，水乳交融，土土比旺，积土成堆，那个都不错。啊，期望比旺 KD 变森林，啊，火柱火焰拢好看，加迄个金金撞击，嘛是共款。这个先破，车写先破后成啊吼，我讲吼先破未成。现在等于你把底片卡在到的底片融在一起，把它搭配，所以金金撞击不会先破后成啊。金金撞击一定要碰到火才会成气的。因为像树啊，木摩擦，伊摩擦是摩擦来 K D 人伊嘛记得大去啊。我比森林的虽然比喻台风啊，这金金撞击的。哇，必然，成未必然。我从这点来解释。那火助火焰，我讲火有直，有形无质，会是阳电，哪一化电是阳电。火来比旺，用火来比旺的性拢较急，一做气，不算。所以讲也较干脆，袂拖着。他会一件代志要做，伊就抓紧要做，不管做好做歹要做，做袂成就做袂成就算了，所以比较急。木来生会，生意吧是被肯定、被认同，所以讲，那伫迄。第二个字，用深入的文字，让给他。第三个字，迄个啥，生出的，让给他。这个字深入的，让给他。第三个字生出的，让给他。虾米？你有啥物付出？第三字，因为你做管理甲服务，所以讲你人会较好。第二字被深入，所以讲对。通
降的一个哦，那个降风。